杀个那个牛郎给我有一个小狗狗，你看喽。 狗狗来做手术，看有法做不？在这个狗狗城关那儿，就是这狗妈妈来打交通病症，一个人带的。 命里有事，终须有命里无事。查来了，你看嘛，这个肚子上这个包好多了，狗狗又来给复查来了，乖娃子，乖的很，这狗狗一天。 幸好人家的医生给你营养膏，我天天在给他吃营养膏。你看姐姐给你剪指甲，你看姐姐多爱你了，你看，好乖啊，这个狗狗最乖了，乖，淡定的很，好淡定哦，听话的很。